今儿爬虾多少钱呢？今天60啊，海鲜这玩意儿1天1个价啊。给我整点。你瞅着爬虾的质量啊，都是手挑的。哎，今儿挺大哈，必须的嘛。你瞅瞅，这时候肥哈。这个来，这多少钱呢？这个是断气儿断养，就是咱家就是属于没打养，你知道不？这多少钱呢？这个就是给100块钱给3斤。这个给我来5斤得了。妥嘞，来走。看看这有多少？看看这有多少啊？啊，多了7斤多了。来5斤就行。让我看看，活不？好，妈真活哈！看看，不打养啊，咱家现成的打养设备我都没给你弄。干爬虾味道好，知道吧？啊，这个干爬虾吧有量啊，没有水，它不占分量哈。一滴吧水没有，4斤8两。行了，别添，再添多了。好了，5斤。这但是不拉活的，来3斤得了。你瞅瞅好不好？这你现在回家啊，现蒸就行啊。这刚断气儿是吧？行了，多一两，反正劲儿的啊。来，谢谢。带你看看，这不爬虾自由了吗？海鲜自由。你家船多少年了？得有40多年了哈，40多年了。这个是我的5斤大爬虾，就爱吃爬虾，这时候必须来呀！我跟你说，4月份爬虾最肥。